你的小姐姐，你从哪里来？你就像一朵金花儿，何时为我开？红颜的小姐姐，你不要再徘徊，今夜听听听我内心的告白。讨厌。哎呦我的妈！我相信是上天让爱情为我停留，希望能牵你的手。我想祈求上天再不要海市蜃楼。哎呦我的妈！让你就乱头绪，不想用双手伤自己，天生就不必问。我的意中人是个盖世英雄，有一天他会踩着七色云彩来娶我。我猜中了前头，可我猜不着这结局。真是的。哎，你在我车里吃辣条吗？对啊。别在我车里吃，搞得全都是辣条味儿。下去。真是的。梦在风，年过花，热了怀，月下举杯敬沧海，海无穷，人生长河水长东。啊，真香！哎呀，想干嘛？想干嘛？饮酒论天下，看山小儿许茶，并没有装不浪装潇洒。我饮过风，饮过沙，浪子无情共酒家。共琵琶，谁人歌？不在城中路海。饮过风，饮过沙。我每天睡醒了就去打工，打完工就回去睡觉。我太喜欢上班这种感觉，有那种低人一等，每天作奸地盗的想办法，累死累活，就是挣不着钱儿，这种感觉太让人沉迷了。你爱着谁？记录了几多少？我锁着眉，最是相思断肠。冷眼风雨，只有一人来我。我要越着紫色的风，让你沉醉在耳边的声音。我说对你的爱已经远去，你会不会相信？去年秋天为你写的信，记着我多么想与你相遇，可惜正月深尽雨滴。可是那边走来有一个小老妹儿，对我说：“你好，大哥，你有没有事儿？”我抬头一看，这老妹儿长得可真带劲儿啊！大眼睛，双眼皮儿，绝对是个大美人儿。老妹儿没事儿。我轻弹浮生叹红颜，来来去去多少年，半生的遗憾谁来写？没有过客流人间。又不知道今天跑哪儿偷懒去了，在这开酒呢。猫，我们做个随机采访可以吗？可以呀。你愿意和谁度过一个愉快的周末呢 ？A. 你的男朋友。佛前参不透，人生皆为苍狗，无底中是头或是头，反正是天大地大，
四海一家，一曲中是情话。很少人在天涯手老是了讨厌。白云着马，心上花。乌飞白发，徒留下那段牵挂。情深或缘浅，往往都在一刹那。在与不爱间徘徊，流泪与挣扎。喂，你好，请问这个电话号码是您本人在使用吗？你哪位呀？什么事儿？你好，美女，我们是金融机构的，能耽误你几分钟时间吗？哎，等一下，你刚上一句说的是什么？这个电话号码是您本人在使用吗？哦，不是，刚在大街上抽的。拿来吧你！越过绵绵的高山，越过无尽的沧海，不过期待依然在，总是长短的花开。人生将被人不愁，行人来不人走，半生浪荡何来，一人共白头。在为爱等候，我想谢谢上天，让爱情为我停留，心愿能牵你的手。我想祈求上天，再不要海市蜃楼，要一直相爱不放手。今生君能还不尽，但有来生化成你。助理啊，咋了？我最近得了一种病。什么病啊？吃什么拉什么，吃香蕉拉香蕉，吃大米拉大米，你说我该怎么办才好？那你只能吃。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的。哎，你好，美女，可以买份保险吗？保险？什么保险？保你生命意外之类的。穷保吧。穷怎么给你保？穷又不是病。穷怎么不能保？我穷的心慌气短，晚上睡不着，白天睡不醒，穷怎么不是病？穷真的保不了，要不给你保点别的。要不这吧，我今年18，等30岁我没结婚，你给我介绍个老公。哎呀，这我可保不了呀。40岁嘛，二婚带个娃也行。不行，这可不行。50岁小老头有地保不了。不行，真的不行，真的不行。哎呀，别走嘛，我再想一下。想要去走一遭，山外有山比山高，半山腰，一生情里有黄树梢，人外有人望不到，你怀抱夜夜都是魂牵梦绕，爱恨里都不难消。